我像是被黑暗笼罩，寂静如夜。一次冰冷的刀锋，夜空划过的弧线。我是尤其，你看到的星星点点，是我的眼。故事中片段闪烁，难以琢磨，假的你，真的我。我来自夜的尽头，不用解说，谁是对，谁是错。我停止不前。其实来这个节目我就是已经想到了，因为我的风格很就是可能会有很大一部分，比如说100个人可能会有一个人会喜欢，所以说我也不能强求别人去理解我，或者是说去喜欢我的音乐，因为没有人能就是真的是能体会到你。一段空虚的天涯，我觉得只要自己发挥好，然后不留遗憾就好。是的路被掩埋，回忆是拼不完的苦啊，享受一天的色彩，规则有更多例外，寂静的明被毁坏，混淆了就是一个不太会表达的人，而且就是比如说演出啊什么的我都不会说话，包括自己演 live 然后音乐节什么的我都只会报歌名。大的收获就是认识了很多人，就是很多写歌好的人，然后志同道合的人。